市长委托副市长叶铁山以及这些民代贵宾的见证，将这座原本是军营的仓库改变成安平航海城。除了有艺文展区、有副下设餐厅、有文创的商店，四楼也有一个会当欣赏安平日头落山的平台。市长伫董事长陪同与参观，肯定业者用心兴建。特别伫迎接台南400历史时刻，呈现台南透过大海连接世界故事。开始要建设这个地方的时候，其实我们都一直分享着林市长的一个梦想。那也希望接下来能够成为安平航海城，一定是也能够成为我们台南市的一个新地标、新亮点。那诉说着台南400跟大海接轨的一个故事。那我们深盐积水就一直想说，因为现在国际流行做这一个 CHR，流行做这个 ESG， 就是有关环保、社会责任各方面，所以我们公司呢就是延续本业工业的部分，把这种环保跟社会责任呢推广。那我们选择了文化的方向。安平航海城原本是合作安平荷兰城，已经是未按先轰动，不过因为内部设计甲荷兰的连接并无济，所以引起外界议论。最后才正式改名为安平航海城，欢迎民众做回来感受世界风情。台南新闻管制何秋芳采访报道。